小蘑菇简笔画，用黑笔画出蘑菇头部，画出蘑菇的干部，在头部画出圆圈作为装饰。用蓝色填充一个蘑菇头部，用红色填充另一个蘑菇头部，用黄色填充一个蘑菇的干部，用橙色填充另一个蘑菇的干部，用红色、橙色、绿色填充修饰部分，可爱的小蘑菇就画好了。